这个男人抓住女人死活不肯放手，但最终还是被她一脚踢开。原来女人的丈夫即将要回来，男人听完后生气地离开了。立雄和张江早已结婚多年，并生下一个懂事的女儿小莹，一家人的生活看似幸福，却早已被各种琐事磨灭了当初的激情。吃饭时更是没有任何交集，如同一对渐行渐远的陌生人。立雄经营着一家小小的铁厂，虽然工作劳累，但生活还算富裕。直到这天，刚出狱的草太郎来到他的工厂上班，立雄没多想，念及多年的情谊便答应了下来，还让他在自己家中借宿，两人刚好有个照应。可张江发现工厂里多了一个人之后，便询问丈夫：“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？”こんなに突然。別に。立雄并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低头默默工作。晚上吃饭时，草太郎突然来到家中，惹得张江再次质问丈夫为什么要让其他男人住在家里，到底想干什么。殊不知小莹被夹在冷言冷语的争吵之间，显得格外弱小无助。可草太郎的绅士风度很快就让张江刮目相看，甚至主动和他道声晚安。回去路上，草太郎碰到了逃课的小莹，原来是他不喜欢那名授课老师，于是草太郎便主动教小莹学琴。优美的琴声吸引了张江的注意，他沉溺于男人的身影中无法自拔，小莹也因此爱上了风琴，嚷嚷着要学习那首曲子。张江和草太郎搭话的次数越来越多，甚至和他聊起了丈夫。立雄并没有什么信仰，倒是自己的父母都是教徒。聊天之余，两人的身影越走越近，可立雄却全然不知。随后每当风琴声再次响起时，张江的心也就不自觉地被勾了过去，而草太郎也逐渐对张江敞开心扉，说出了自己坐牢的原因。原来他曾是个独善其身的人，自小就被教育成遵守誓言之人，可他却因此产生了扭曲的价值观，致使他杀人进了监狱。但草太郎及时承认了自己的错误，也感受到了受害者家属的绝望处境，最终被法院免去了死刑。不知不觉中，张江的眼中已经溢满泪水，但他并不知道自己为何而哭，如同他不知道自己是否爱上了对方。立雄回到家后，张江又质问起他为什么不将草太郎的过去说给自己听。立雄只是觉得非常无语，这种事有什么好说的，可张江却没这么想。彼のような人こそ神様に愛されなくちゃいけないのに。随后夫妻俩再也没有说话。草太郎写信对受害者表示忏悔，无意被张江撞见，他想要一睹信中内容，却被工整的字迹深深吸引，不经意间娇羞地低下了头。为了让小莹放松心情，张江想邀请草太郎周末去溪边玩耍，草太郎没有犹豫，当即答应了下来。孤男寡女走进小树林，绅士却突然伸出了万恶的咸猪手，并轻轻地吻向少妇。可就在两人即将突破时，女人最终还是守住了妇道的底线。这天上午，一家人开车来到溪边，草太郎和立雄聊起坐牢之事，他问立雄为什么如此谨慎。原来草太郎杀人时立雄也在场，但最后却是草太郎进了监狱，立雄则抱得美人归。在立雄家留宿的那几天，草太郎其实一直在想，为什么这种生活偏偏属于别人而不是自己。就在气氛一片死寂时，草太郎却一句玩笑轻松带过，还说自己早就不在乎之前的事，只要能平静的生活下去就够了。之后立雄和女儿累得睡着了，于是张江叫草太郎过来，躺下后照了一张四人的合照，然后两人边走边聊进了小树林。可自从张江和草太郎走出小树林之后，她最终还是输给了自己的欲望，趁丈夫和女儿不在家时经常和草太郎幽会。随后张江与丈夫的关系愈发冷漠，吃饭时也再无交谈。可她并不知道，那个让自己深深着迷的绅士终于露出了可怕的一面。这天张江像往常那样在厨房洗碗，草太郎却想要和她发生超友谊的关系。张江见状彻底慌了，于是狠狠地踹了对方一脚。草太郎走了之后，张江仍然沉浸在刚刚的遭遇里，想不到平日里彬彬有礼的绅士竟是一个内心猥琐的衣冠禽兽。面对丈夫的关心，她时常表现得心不在焉，就连女儿的失踪她也并不在意。无奈之下，立雄只好孤身一人寻找女儿。经过一下午焦急的寻找，终于在公园里找到了头破血流昏倒在地的小莹，而草太郎也恰好在小莹身边。立雄见状连忙推开草太郎，愤怒地质问他到底做了什么，但草太郎却一言不发地离开了。张江闻声赶来，趴在女儿身边伤心痛哭。立雄让妻子立刻打电话叫救护车，自己则去找草太郎问个清楚。可当他再次来到路口时，却发现草太郎早已不见踪影。虽然小莹被及时抢救回来，却落下了不可治愈的腿疾，余生只能在轮椅上度日，而且智力也停留在了8岁。夫妻俩的关系也因为女儿的伤残变得更加紧密。一转眼8年过去，小莹已经长成了大姑娘，如果不是小时候那场意外，或许她的青春会璀璨非常。
这么多年来，夫妻俩也一直在寻找草太郎的踪迹，认为小樱变成今天这副模样，完全和他脱不了关系。可即使他们已经找遍整个日本，到最后也都以失望告终。对此，张江便忍不住劝说丈夫：“見つけてどうすんの？ねどうすんの？もう死んでるかもしれないし。”与其一直寻找仇人，倒不如多为小樱做些什么。张江虽然表面上是在劝说丈夫，但背地里却是在掩饰自己曾和草太郎缠绵的那段不堪往事。一位突然出现的无辜男孩让丽雄深陷怀疑，他的母亲早已去世，父亲也不知所踪。男孩根据父亲寄过来的信来到了丽雄的工厂，这看似毫无关联的偶然性事件背后到底有何用意？当丽雄看到男孩的脸之后，瞬间勃然大怒，他让孝思不要向任何人暴露今晚的对话。之后两人经常坐在一起聊天，当丽雄问起孝思的父母，孝思直接拿出两张照片，那正是8年前四人一起去西边玩耍的合影。看到这里，丽雄便可以确定孝思原来是草太郎的儿子，于是他直接一巴掌打了上去，为受害的女儿讨回一次公道。直到这天，张江在照顾女儿时无意间打翻了孝思放在桌上的照片，震惊之余他也终于明白，原来孝思是草太郎的儿子。此时孝思却突然说起了父亲，早已将丽雄的嘱咐忘却脑后，因为父亲杀了人，所以从自己出生开始就再也没有见过他。听孝思提起旧时的情人，张江内心久久无法平复，他仓促地来到天台放松心情，可草太郎竟突然出现在身后。张江不知这是不是幻觉，为什么一切如此真实。他担心草太郎会揭穿自己的不苟之事，便趴在天台呕吐不止。丽雄听到动静后立刻赶来，但草太郎已经消失不见，张江也强装镇定地糊弄过去。两人都打算将孝思的身份隐瞒下去，可张江却有意无意地提起这件事。丽雄则告诉妻子，或许可以利用孝思找到草太郎。此时张江突然想起草太郎杀人时的共犯，问丈夫是不是知道些什么。丽雄只是敷衍地说了句自己当时也在场，但妻子依然不依不饶。殺したっていうか、俺は足を押さえてただけだよ。首を絞めたのが。事后丽雄非常忏悔，小莹如今的这副模样或许是对自己的一种惩罚。听到这里，张江再也绷不住了。实际上小莹之所以会变成那样，全是因为自己不忠，她不停地扇打着自己，以此缓解内心的愧疚，但她并没有对丈夫说出实情，而是选择了离婚。直到这天，丽雄接到消息，有人发现了草太郎的踪迹，于是她连忙带着家人和孝思寻找。然而到了地点之后，他们看到那个熟悉的背影，可当对方回过头来，却发现那人并不是草太郎。丽雄和孝思回来时发现妻女不见了，两人急忙寻找，却看到张江带着女儿一起站在了桥边。张江无法逃脱良心的谴责，也无法忍受女儿受尽病痛折磨，于是便带着女儿一跃而下，跳入那万劫不复的深渊。丽雄和孝思见状连忙跳河相救，终于将妻女救了上来，可女儿却早已没了呼吸。小樱脱离了病痛折磨，但夫妻二人还要带着内疚活在深渊里。8年前的郊游在一起同躺，8年后的河滩在一起同存。信仰、道德、生命，凡可见之处必是深渊。在夫与妻、爱与欲、生与死之间凝视对望与堕落，可对于沉沦痛苦的人来说，坠入深渊又何尝不是一种解脱呢？好了，小五今天就嘚啵到这儿啦，亲爱的们，喜欢小五电影嘚啵哒哒，请点赞、转发、关注哦，么么哒，下期见喽。